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几个打乒乓球比赛的小技巧哈。首先，我们先说这种正手好的人，他有侧身的球。来，大家跟我互动一下。如果说我发完球啊，我下一板他有这种侧身冲你或打你的这种习惯的，那么你告诉我，你要在哪个落点上突破？是应该压制他的反手，还是盯他的正手？我们在比赛中，大家是不是经常会遇到，我发完球之后，对方搓到他的反手位，那么他这个球有侧身打你这一板，他如果有侧身习惯的，那么你一定要调动他的正手，有可能你调动他的正手，会让他正手这板质量出球比较高会让他能够上台。你调动他的正手是为了让他少侧身来打我们。所以你在发球的时候，你要有正手短，你要有正手长，像这种正手长球或者侧运球，这都可以。同时在打球的时候，接发球是尤为关键的。如果他有侧身习惯，你一搓，帮他侧身打你一板然后你再搓，他帮又打我们一板。那这个情况，如果他连续侧身，那么他比如说像老韩他就喜欢这种一个小侧上。然后你基本上我们一接都是在他反手位，他就直接侧身打我们。如果你的这个球友和对手他有这种连续侧身的这种意识的话，那么你上来的接发球硬着头皮都得往正手送比如说正手搓长反手搓长，然后我正手拉他正手，反手拉正手你要充分的压制住他的正手。压完之后再给他打回来。如果他的注意力在正手，因为他侧身，他肯定是反手偏弱。你想很多直板没有这个直拍横打的，或者是说他这个侧身，对他这个侧身，他并不是这种反手意识、反手能力不是很强的。那么他这个球，如果他的注意力在正手的时候回到反手，这就打到他的薄弱点了。所以说很多人说我在拼命的往死压他反手没有用，这板侧身他都练了很久了，这就是他的技术特点。只要有球友有这种侧身意识的，那么你要大胆的踢到他的正手位，打到他的正手位，把他调动过来之后再打回反手，你会发现这个球它就能好打很多我们的局面就会占据一些上风。对，这是我们的正手位好一点的。第二就是篮板抢的凶的，我们该怎么打？你看发完球，他这板球正反手拉的比较凶的，或者是打的比较凶的，有没有办法来对付他？如果说他这个正反手抢攻能力很强的，在你自己发球这一块打短，有些球友说对了，往短打。如果这球你发出长球来，它只要上手，对于我们来说很难打，因为第一板它毕竟带旋转，对于我们来说防守它也是一大关，所以我们打短。这板短，你看大家看，只要你的短球发球不高，咱们自己知道，业余球友有几个会这个反手拧的？有几个能拧出来？有几个能各种黄挑、各种摆、各种撇？很少，对吧？那么短球，大部分的业余球友都会搓搓，或者偶尔打一下，像这样。只要你的这板球，只要咱们的这板球稍稍的，大家看，弧线发低一点，看这个弧线，大家看，弧线低一点。旋转都不重要，旋转都没有那么重要，你必须要保证你的弧线低。还有就是你这板球它短，它是2跳出台才叫短，但凡是1跳的球都能拉起来。就只要是这种1跳出台的球都能拉起来，别管这球质量有多高，都可以用弧旋球来破解旋转。所以你得保证，只要低，只要2跳和低，这球就有打，这球你就能控制住它，最起码他直接接发球，他不会上手打你。那么如果是他发的话，记住，像他发这种球，他很喜欢像这种抢攻好的，那么大部分都喜欢打下旋因为上旋球不好抢你打过去他直接冲你，对吧？下旋球你搓过去，他两边上手增加旋转，所以业余球友大部分发球
啊，我指的是大部分哈，大家仔细观察，包括老韩发过来的球都是出台球，他发的短球，他第一跳也在中线位置。即使他发的是短球，他的第一跳也在中线位置出台。你只要学会一板半出台拉，你看半出台拉，这一板球就能在你接发球里面破解旋转，主动上手，形成主动的状态，比赛状态。所以很多下腕球我们都忽略了这板半出台的，看半出台的抢攻，为什么？因为我们都在大陆球上抢，认为只有搓长、发长的球我们才能抢。实际我们在看这种世界比赛，他们的发球全是一跳出台、一跳出台的球，只要一跳出台，全都能死死的盯着，帮一板拉起来啊！就这一板，就这一板球，你就能破解它发出来的旋转，并且能占据主动。对于抢攻好的，你只有抢在他的前面，你才能占据主动。好，咱们才能占据主动。对，所以关键点就是我说的这几个关键点，大家要知道，当你的对手进攻能力强的，把他发短和发低打起来，他发球盯住一板出台的球叫半出台球，这板半出台球我们不好摆。我们拖，那就正中他的这个进攻的一个状态。所以这板球，而且半出台球有一个问题，对于业余球友来说，我们去找个高点期，这个点，大家是不是容易怕磕手？感觉这球很短，它到底出没出台？到底出没出台？可能我怕磕手，对吧？大家是不是有这个情况？台球大家怕磕到手这种情况，是我们经常容易这种出现的。那么其实啊，为什么半出台球大家不敢盯和不敢抢？我首先跟大家明确一下，只要他过来的第一跳，你看，因为乒乓球我打过去，我拖过去，只要他的第一跳在中间位置，中线哪儿是中线？这儿是中线。你看哪儿是近台？这儿是近台。我给大家做个比喻啊，你看。我们拿这个做比喻啊，在这个水平的这个位置的球都能一跳出台。我们来看一下，来，你看这种短球，你看没超过瓶子的球，大家仔细看，都是两跳出台的球，没超过瓶子，没超过瓶子，啊，没超过瓶子，看两跳出台的球。那么超过跟瓶子一样的球，看跟瓶子差不多的距离。看这球，大家仔细看，只要一跳出台的球，咱们都能上手。看，等下次有教学模板来的时候，小杨给大家拉一个。看，只要是一跳出台的球，跟瓶子一样差不多的中线距离的球，这球怎么样？全是半出台球。那么对于我们业余球友来说，我们很难去一打的时候容易磕手，所以当这种球出现的时候，我们要等到这个球落台之后的下降初期。你看它落台之后，看我往前走啊，那当它从这个高点期往下降的时候，这球肯定是出台的，肯定是出台的。那么我们等到下降初期，看我在球台外侧去做拉球动作，半出台球是很好拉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球啊，它不顶。你像劈过来的球，它很别扭，它不顶，所以我们不好拉。像这种半出台球，它又不顶，它又慢，又给我们自己的步伐留出时间。尤其在接发球里，这招是特别好的。你看我们在跟那个球友在打，大家可能也看到小韩的一些发球抢攻和实战，像我的接发球都是在盯半出台，主要上手。因为弧旋球就像一个万能的接发球的解题方式，弧旋球是稳定的，相对于其他的哈，有些人觉得我搓是稳定的，其实是弧旋球，因为弧旋球它可以拉侧上，它也可以拉侧下，它可以拉右侧旋，它也可以拉左侧旋。你的搓球稳定是基于你对这个旋转的判断正确以后，搓球才是稳定的。如果说其实大家好多肯定都是。我接发球我根本看不出来，或者是我10个球我能判断出6、7个、7、8个，对不对？
或者咱们能看出6、7个、7、8个，大家是不是有过这种情况？大部分呢还是判断不出来，即使我练了之后我能好一点，但是有的时候真看不出来，我逼自己我也看不出来。弧旋球能做到破解旋转。我跟大家说，其实老韩发球，我在这接，我好多时候我也看不出来。他发我旋台的时候，我也看不出来。但是呢，我利用弧旋球的方法，我在加摩擦的基础上，我又动作往前移。你说它是偏侧上还是偏侧下？侧下的旋转是多少？如果我们用搓，我们可能它必须是基于你对这个旋转的认知非常准确。但是弧旋球它可以很好的，就是所谓的我们的拉球哈，在我们判断不出是偏侧上还是偏侧下，侧下的旋转是多少强度的时候，侧上旋转是多少强度，那么这把弧旋球可以解决我们接发球直接失误的问题。重不重要？非常重要。所以对于抢攻能力强的啊，尤其侧圆球、弧旋球非常容易发出去的啊，非常容易发出台。包括明天咱们自己发一发，我们想发短的时候，也有可能是半出台。业余球友因为一发短，它只能碰，质量低，所以它一加力就容易出现这种半出台。那么如果我们能等到这个点拉起，所以接发球有这种盯半出台的意识，并且在遇到对手进攻能力强的，我第一板主动拉起来，发球往短发，往低发，往短发，往低发，发短，发低，旋转不太重要，就怕什么？又高又长，像这种又高又长，往短发，往低发，你旋转可以排在第2点，因为台内球很少有处理的非常好的，只要你控制让它搓出搓，那就是你的主动球了。刚才我给大家分享这些是这些年总结的经验，是这些年总结出来的经验对，所以这些才是宝贵的，因为一个人的意识是很宝贵的，一个人的思维逻辑是很宝贵的